哇哦！哇 ，明年要是再下去，你 看到鸡蛋？Incredible！没对好，嗯，这是鸡蛋，还可以伸下去。哇，好清晰，你可以拍照啊！你这录视频？下面老外那个头，这个可以拍照。 对啊，动一下嘛。它这个门面也是价值多，给它包装的。